说，谁派你来的？别动！外面的人在找你，你也不想让别人知道你在这里勾引我们。放心，我已经让人封锁所有出入通道，云溪这个贱人跑不了的。你疯了？害怕他勾引我？既然你喜欢刺激，那我就满足。不是我，不是，放开我！任总，调查清楚了，给您下药的是您的侄子任轩。刚刚闯进我房间那个女人是谁？是您侄子的未婚妻。好奇什么？你找的人呢？放心吧，记者和乞丐都已经安排好了。确定吗？雪，这些药都是我亲自下的，保证他明天立马回你现场。你姐姐那个贱人，手都不让老子摸，可憋死我了。你怎么有点教育？怎么，怪我打扰你们偷情了是吧？姐姐，误会了。误会？你当我瞎呀？李月，你妈破坏我妈的家庭，你现在又来勾引我的未婚夫，你跟你妈还真的是当小三的命。闭嘴！不是，要不是娶了你，能得到你妈的意思。觉得我会答应跟你结婚？是你这种人渣，也配我嫁给你吗？你就算死了，也得给我死明天的婚礼现场去。姐姐，到了明天我才是你们家的少奶奶，可是与你一个跟乞丐偷情的荡妇，你做梦！看够了吗？你是谁啊？刚刚为什么要救我？冷实验。冷实验？冷氏总裁，冷氏的小叔啊？安静。完了，我项链丢了。下车。啊？不是要项链吗？还不跟上？老先生，那条项链对我来说真的很重要，它是我母亲留给我的遗物。茶几上。冷轩做错了事，我这个做小叔的自然要帮他收拾残局。说吧，想要什么？冷轩，既然你敢出轨我妹妹，那我就找你的小叔做你的小婶婶。我和冷轩之所以订婚，是因为他想拿走我母亲的遗产，而我也只是想利用他重振云家，救出我父亲。现在冷轩被判出轨，难道我还要原谅他吗？所以呢？所以小叔，难道你忘了你对我做过什么事情了吗？你放开我！这是你自找的。小叔，我最后问董斌，你想要什么？要你，要你。云溪，如果要辈分，你得管我叫一声小叔。
你最好搞清楚这层关系。我也希望冷先生能够搞清楚，我和那个渣男冷轩没有任何关系。如果我没猜错，明天应该是云小姐的婚宴了。如果你想利用我来报复冷轩，我劝你别动这种心思，招惹我的代价你付不起。好。 这里是1000万，既然你已经拿到了项链，那就请离开。我送。冷先生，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你现在对冷氏集团的掌舵并不牢固。我母亲的遗产有5%的股份是属于冷氏的，我现在和冷轩彻底完了，所以只要你和我合作。 你就是冷氏最大的股东，就凭你，没有人比我更合适。任总，下周股东大会将会表决新任总裁，你是否要提前收购小股东的股份？什么条件？ 和我结婚？云小姐可以接受个采访吗？云小姐，你和陌生男子亲密照流出，你是否承认婚前出轨呢？关于婚后协议，我需要跟你说清楚。喂，云溪，婚礼你要是敢不来，你爸就死定了。我同意你的婚后协议，现在。 我要去退掉你侄子的婚礼。婚前出轨的人不是我。云溪女士，你父亲因为商业侵占等多项经济罪名被判入狱，这件事情是否已被证实？我可奉告。贱人！ 竟然被偷情！孟轩，出轨的人不是我吧？证据摆在这儿，还敢狡辩？这不是我和冷石燕吗？冷轩，你确定要拿这些照片来诬陷我吗？诬陷？云溪，事实摆在面前，你还敢辩解？ 全都是我安排的，乖乖把你妈的遗产交出来，我饶你贱命，否则别想体面的离开这里。就靠近他是谁吗？姐姐，你不送，怎么还有吻痕啊？冷氏，你是狗的吧？这是你一手策划的。姐姐，你说新婚当夜，新娘背着丈夫在外偷情别的男人，媒体记者。 会怎么报道呀？你就不怕我鱼死网破吗？游戏才刚开始，不要你从汉城永远消失，云家的一切，我都会从你手中夺过来的。让开！云溪，你给我老实交代，昨天晚上你到底去哪呢？ 阿姨，这事儿你跟冷轩应该会更清楚吧？姐姐，冷轩哥哥这么优秀，你怎么还要偷情别的男人？你不是一直想嫁给他吗？现在我给你机会了，赶紧上啊！你给我闭嘴！云溪，小轩是我儿子，能不能你再这里说三道四？我最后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到底有没有在外面偷情？确实。 有人偷情出轨，但这个人是谁吗？我觉得冷轩和我妹妹应该会比我更清楚。正好今天大家都在，我就直接说了，我和冷轩的婚礼还是取消了。什么？冷轩竟然被退婚了？得罪了冷家，云家怕是要被冷三爷出名了。放肆！云溪，你以为我们冷家是小门小户是不是？
这婚是你说退就可以退的。你退我们冷家的婚，贱人！知道你偷情男人到底是谁？是谁？你说。是谁啊？到底是谁？你说呀！是我。他怎么来了？是我。小叔，这个贱人勾引你，把头打死了。无废物，打女人算什么男人？看在你父亲的面子上，你私下做的事情我不追究，下回令。小叔，不是这个贱人惹的祸，你不知情是吗？难道下药你也不知情？你故意的。你不是一直想找人诬陷我拿我母亲的遗产吗？别忘了，我早就提醒过你。怎么，现在开始后悔了？小叔，这个可是我的未婚妻，现在不是了。这个败家子，你怎么小叔都敢诬陷？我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哎，滚开！狐狸精，要不是因为你勾引我们家小轩，他能犯这样的错吗？啊！你们家两个女儿啊，各比一个乱。看着大家闺秀，没想到一个勾引小叔，一个爬上了姐夫的床。云家破产，看来这个云溪是为了卖身还债。还不跟上？哦。龙先生，谢谢你今天帮了我。跟我还这么客气？那什么，我还有事，我先走了，就不送你了。再见。孙瑞，去帮我调查清楚云家近况。另外，把云溪最近行踪发给我。好的，冷总。来来来，走一个走一个，坐坐坐。哟，这谁来了？行啊，云溪，这前几天还是你求着我给你机会，这几天不见耍大牌了，开始。王总，路上有点堵车，你放心，我现在不会这样了。哎呀，你是不是忘了，你爸云长天还在牢里坐着呢，不在此长啊。我那一个亿的账，你是不是不想给吗？王总，那个我。先敬你一杯。哎呀，懂事啊！来，那你再给哥哥创个十八摸听听。对不起，王总，我太会唱歌。你他妈是不是不给我面子啊？啊？不会唱，不会唱的，给我们王总。表演个十八摸，来啊！表演来！来啊！哎呀！你放开我！你放心，哥哥我不会亏待你的啊！大叔，我给你介绍几个老板认识，你不就有钱给你那坐牢的爹还债了吗？就是啊，蓝王总的底下属于像西域人。哎，不会唱就不唱啊，只要你把这杯酒喝了，这账我再给你宽限几天。利息我也给你免了。想叫什么？一会儿有你叫的时候。我跟你说啊，雨溪，从一开始我就盯上你了。只要你肯乖乖听话，别说那几千万的账，就是你待在牢里的爹，我都给你捞出来了，好不好？啊啊啊、臭婊子，你敢咬我？小叔，小叔，我在，你没事吧？
们欺负我。好，我替你报仇。谁他妈敢打老子，老子他妈弄死你！干！让我勾引过去太太，我正好成是您的人，我求您看在我爸是冷身隐约的股东份上，就求您饶了我。他欠你的钱，我替他还。至于你和你父亲，将被冷氏除名，永不合作。我错了，求你饶我，滚开！你喝多了，是你自己突然说我帮你。你放开我！这个是你说的。嗯。冷氏，你怎这是我名下的房子，明天把我的跟我一起住。这是婚后协议，没什么问题的话签个字吧。婚姻期间，乙方不能夜不归宿，不能无故缺席，不能背叛出轨。冷先生就是老死。既然做了我的女人，那自然要听我。于小姐，有什么异议？老公，你放心，我这个人很有契约精神的，只要你不毁约，我绝对忠诚到底。不，我有一个条件。你。叫我什么？老公啊。说吧，什么条件？哎呀，你也知道，我为了还债，如今是寄人篱下，而且我父亲明天就要出狱了，所以你工作我不干涉，但是今天发生的事情我不想第二次，我会让孙瑞给你配绝缘助理，这样你的安全也能有所保障。金口玉言，龙总不能耍赖啊。给我你的电话。明天会有人通知你，有什么问题打给我。云月，你怎么在这？姐姐，你怎么回来了？爸刚出狱回来，我特意过来陪他，你别介意。少在我面前装模作样，你不嫌恶心我还想跪下呢。姐姐，你听我解释。哎呀，我不想听你解释，滚！混蛋！你怎么还有脸？滚开！爸，别叫我爸。如今林家要破产，还需要你当冷家帮忙大叫，你竟敢退婚！你当着那么多人的面退婚冷家，你是想造反吗？为什么退婚？你难道不应该问问明月吗？婚宴当天跟我的未婚夫私混在一起，怎么要我们姐妹同是一夫吗？闭嘴！你欠的名誉扫地，你还想把你妹妹搭进去吗？立刻跟你妹妹道歉。跟她道歉？她配吗？她？你再说一句。我就算死。我也不能给他道歉。明熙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妈的骨灰还在我手里，我还是劝你乖乖听话，不然的话别怪我不念父女亲情。亲情我没有吗？姐姐，你还是道歉吧，你也不希望阿姨的骨灰被去年下水道吧。我打你这一巴掌是在教你做人，你算什么东西啊，敢在我面前打巧，你还瞪我是吧？怎么，你不服气啊？我不介意再往脸上添一巴掌。云溪，你这一巴掌我记住了，给我等着。好啊，你最好记一辈子。你不就是担心云氏的债务拖累你？我告诉你，别拿我母亲的骨灰来威胁我。你给我滚！你放心，云氏的债务不用你承担，但是你要是敢打骨灰的主意，我一定放。
小叔，你怎么来了？冷太太，你该换个称呼了。你是怎么弄的？没什么，被我爸揍了而已。你老婆被打，你笑什么？不听话，该揍。你别动，给你涂点药。你怎么还随身带跌打损伤的药？你怎么还随身带跌打损伤的药？忍着，会有点痛，但这个消肿的效果特别好。其实也不用消肿，再过两天就好了。你还想顶着这张脸在外面招摇过市啊？林夫人，我可不想被别人误会成家暴。冷先生，我们这样被拍到了怎么办？你是我夫人，被拍到又能怎么样？能跟你在一起，肯定是我上辈子做好事修来的福气。你是在夸我还是在夸你自己？那怎么了？我能跟大名鼎鼎的冷总结婚，就是已经有算福气了。走吧，我们去吃饭。我去下卫生间。还没用餐，你就准备套餐啊？我要去补妆，你一起去吗？不必了。你已经很好看了，我还可以更好看。冷总，没想到在这也能遇见您。既然您一个人的话，需不需要我陪您一起用餐？抱歉，他不愿意。你谁呀？你这样的人有什么资格跟冷总一起用餐？先来后到的道理你懂不懂？先来后到，我是他老婆，说我有没有资格？老婆？冷总怎么可能娶你这样的女人？回家。不准备吃饭了？吃什么吃啊，我都气饱了。我其实刚才想拒绝他的，没想到你就回来了。我刚去洗手间，一会儿的功夫你就招风。你得收拾。看看，等到了。May I save you a seat sitting on tea？ 你，这是我免费能看的吗？不对，这难道不是我该看的吗？怕什么？我又不会把你吃掉。冷先生，请自重。自重？你跟冷轩已经解除婚约，如今你是我的妻子，既然是夫妻关系，那同床共枕不是理所应当的？当初可是你说要保持距离吧？婚姻大事不是玩笑，你是我的夫人，我是你的丈夫，如今我们已经结婚了，那不就更应该熟悉彼此吗？嗯，真的吗？我当初可是给过你后悔的机会。怎么？你想要什么？什么？早点休息。爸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总，云溪小姐已经到楼下了，这是你们的资料。云氏的负债从我个人账户里出资进行注资，另外并购股权继承一半为云溪。好的，冷总。云溪，你还真是阴魂不散啊。
离我远一点啊，恶心。云溪爬上了我小叔的床，你又有多干净？冷轩，你别忘了啊，你是被我甩掉的，你费尽心思睡的云月更是连云家族谱都入不了的私生女，渣男配小三可真的是天生一对啊。贱人。怎么打啊，你敢吗？怎么打啊，你敢吗？云溪，别以为爬上了我小叔的床就能野鸡变凤凰，别忘了这里是冷室，是我的地盘，等他玩腻我把他弄死。这是你逼我的。老公才来啊，我等你半天了。帮我一下。仅此一次。叫小沈。小叔，小婶，明天晚上的冷氏庆功宴老太爷无法出席，让我通知小叔代替出面。知道了，散客。冷少爷请吧。谁给你的胆子竟敢算计到我头上。这不是紧急情况吗？再说了，前任相逢有什么事，我再给你撑场子呗。感谢我就算了，算了。前任，以后不要在我面前说这两个字。你是金主，你说了算。不喝什么？不是的下午十五岁。这是病魔方案。我会亲自盯着的。好，谢谢。来，老人陪我去参加一个庆功宴。我去，合适吗？你是我夫人，谁敢说不合适？云溪算个什么东西，只不过是冷总顺手包养的小姐罢了，如今连冷家的门都进不去，山鸡也想变凤凰，真是白日做梦。云月是冷少邀请进来的吗？对呀、啊、我的确不是凤凰，但是你呢，不过是云家的私生女，你有什么资格来嘲笑我啊？这是冷氏的庆功宴，你有什么资格参加？妹妹，你是不是忘了我和冷师宴的关系？日后你要是有机会嫁给冷轩，你该叫我一声小婶婶，你说我有没有资格进来？你闭嘴！你敢打我？打你还要挑日子吗？打你还要挑日子吗？在外你该喊我一声小婶婶，在家呢你是私生女，该喊我一声姐姐，长姐如母，我打你是在教训，教你规矩，你说呢，云月？你，云溪，别以为你傍上了冷时宴就可以改变云家破产的事实。我是私生女又如何？你又比我高贵多少？你真以为冷时宴会公开你这个累赘吗？你不在乎啊？说完了，外面都是记者。你觉得他们在吗？云月，你别得寸进尺。冷时宴不是挺护着你的吗？怎么现在对你不管不顾了？云月小姐，冷总现在在贵宾室，你说的话我会传达给他的。放肆！你只不过是冷家的一条狗而已，也敢威胁我？没事吧？你没事吧？你先离开，这交给我，孙策住在外面，走。云月，这是冷氏的庆功宴，我不跟你计较，之后再好好收拾。给我站住！云月。
没事吧？没事。卢总，我不是故意的。道歉。卢总，是姐姐先羞辱我的，她还羞辱冷轩，我气不过才。凭什么让月月道歉？小树，我和月月丢脸也就算了，她云溪口出狂言，她不仅让我丢脸，更是羞辱我们整个冷家的脸面，这分明是没把我们冷氏放在眼里。冷轩，你不愧是和云月睡一个被窝里，这历程的演技也都是一模一样。羞辱？你怎么羞辱他？小树，这个贱人！够！让你开口说话了。小树，这个贱人害我丢脸被退婚，你不能这么偏袒他吧？你对我纠缠不清也就算了，明日的道歉呢，你就不必了。这一巴掌让你长点记性，是我这个做长辈该做的事情。连你自己的女人都管不好，还配做冷氏的人吗？你说呢？小叔，你觉得呢？很帅疼吗？贱人，你敢打我？怎么还不服气啊？小叔发话了。都赶紧带他滚！有余温，你怎么喝醉了？嗯，偷机关一下，你是不是喝醉了？喝醉？我不会醉。啊，完了！喝醉的人一般都说自己不会醉。那怎么样才算喝醉啊？你干嘛？哎呀，我喝醉了，头好晕啊！快起来，这么多人呢！我们又没有偷情。偷情跟这个有什么关系呢？你现在满脑子都是封建糟粕，对不对？那我说脏话了，你是在变坏情。年纪大了，果然就是磨磨唧唧的。到底回不回家嘛？那我晚上回去说说。晚上回去指不定谁收谁的。冷总，夫人，外面进来一群记者，需不需要处理一下？不用。好久啊，女孩子。冷总，冷总，冷总，我是娱乐周刊的记者。听说云溪夫人是依靠未婚夫上位，对此您有什么想说的吗？娱乐周刊，告诉你们贾总，如果我夫人有任何的负面消息登上头条，就让他等着关门了。云小姐，那你为什么要退婚冷轩呢？真的是因为婚前出轨吗？文总，冷室内的有陈进局，你是否要依靠卫生局陈总局说呢？文总，文总。轰出去！记者说的未婚妻是谁啊？冷总，有人跟踪，甩掉他们。未婚妻是老爷子当初资助主张定的，我并不知道。原来你喜欢这样？你才喜欢呢！我确实喜欢。流氓！既然你喜欢，那我们晚上试一试。冷总，你知道昨晚是和谁打架吗？怎么脖子上？说正事儿。老宅那边打电话过来，通知你按时参加家宴。家宴？哼，我看是鸿门宴。那您要退掉吗？不用，去帮我挑选几套礼服，到时候我带云溪一起去。是。哎，等等，云溪是不是在跟汉城资本的朱总在签合同？现在应该开始吧。带我过去。朱总，郎总今天有事儿，委托我来替他签合同。白小姐今年多大了？看样子还没有男朋友呢吧？啊，朱总，我是来谈合作的。另外，我已经结婚了。
我也是给你面子。谈生意不就是大家闲聊着把生意谈了吗？会不会谈生意啊？初出茅庐就是这样，还是需要我们这些前辈慢慢调教。是的，是的。来，我不会喝酒。哎，这就是云小姐没有诚意了。大家都是朋友，喝点酒有什么呀？既然云小姐诚心做生意，要是不会喝酒，以后指不定要吃大亏了。朱总，那还请您信守承诺。好，云小姐果然厉害，不愧是云家大小姐。哎，抱歉啊，我去洗手间。来来来，吃。云溪，你还真是阴魂不散啊！离我远点啊，我嫌脏。你跟冷少刚退完婚，就跟他的小叔勾搭上，你有什么资格说我脏？垃圾就应该待在垃圾场里。冷轩是被我甩掉的，你就算费尽心思，也只是捡我不要的垃圾。贱！你是在说你自己吗？我是不是说过让你不要再来招惹我？云溪，你就不怕冷实验知道你是这种心狠手辣的女人吗？心狠手辣？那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那就麻烦你给云长天还有你妈带句话，让他们早点清算我妈的财产，否则别怪我六亲不认。云溪，你就不怕得报应吗？报应？人在做，天在看。我就算遭报应，黄泉路上也拉你为伴。要是不想死的话，别招惹。你要是不想死的话，别再来招惹我。龙少，云溪就在江城酒店。云溪。等着吧，等你被玩烂了，我就不信冷实验到时候还会像现在这么喜欢你。云溪，毁了我，你开心了？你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云溪，你够狠的呀！说嘴多妇人心，他真他妈说的没错。让开啊，不然我现在就报警了。报警？是告我杀人勒索还是强奸啊？你离我远一点。贱人，你把自己卖给我小叔卖了多少钱啊？还以为你是什么贞洁烈女，要知道是这样我早就把你给睡了。闭嘴。过来，你不让我好过，我也不会让你好过。他冷实验抢了我的未婚妻，我就要给他戴个绿帽子。你放开我！你放开！谁咬我？给我过来，走！你放开我！不是在跟王总应酬吗？怎么想起给我打电话了？云溪，怎么不说话了？云溪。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。文总，夫人今天跟汉城资本的朱总谈后续合作，但朱总的助理说夫人早就从包厢离开了，不知道她的去向。至于夫人的手机定位目前就在酒店内部。给我封锁整个酒店，如果她有任何损伤酒店也别开了。封锁整个酒店。快，你放开我。快，我已经报警了，你现在放了我还来得及。报警？你觉得我会怕吗？
哎呀，你看事情闹大之后，明天新闻头条会怎么写？冷氏集团总裁太会婚夫人，偷情侄子，你觉得冷氏还会要你吗？冷氏燕，你怎么还不来？我就是要干了你！冷氏，你走开！笑，你让越大声越兴奋。是吧？你怎么才来呀？我好害怕呀！师叔，听我解释，是这个贱人，他想要勾引我，都怪他。孙特若，动手，留他一条命。还有，朱炳文带去祠堂。我错了，小叔。不是，蓝少爷，夫人早就跟你没有任何关系了，你竟敢对她下毒手？我没有。冷总留你一命已经是对你天大的恩赐了，早知如此，何必当初呢？夫人，冷时宴，别丢下我。我不会丢下你的。可是我头晕怎么办？睡觉就好。醒了，做噩梦了。我梦见我叫你的名字，你一直没有出现。从今往后，我随叫随到。玉溪，我会护着你的。真的吗？真的。小轩，妈妈呢？妈，你妈回家。且慢，阿夫人，冷总有令冷少需要在祠堂跪拜三天三夜，任何人都不能违逆。给我滚开！你算什么东西？他谁要是有本事，让他尽管来找我。二嫂要当着我面说什么？小叔，我好歹也是你家二嫂，是不是？小轩他是你的亲侄子，你怎么可以对小轩下得了这么狠的手？你就不怕老爷责怪你吗？且凭他自己做的事，我没处死他就已经虐待血脉亲戚了。你若还想阻拦，就陪他一起出城堡。你到底怎么招惹他了呀？啊，你跟我说。我绑架了云溪。什么？来人，上家法。我妈不能上家法吗？我不想死啊，妈。小叔，小轩，他怎么说也是冷家的香火，你看着这问题没饶命，能不能饶了他？他欺负我夫人的事，有想过今日吗？都打好！不要不要不要！住手！老爷，我求求你救了他好不好？够了！祠堂重礼，成何体统？老爷，我这一辈子，我从来没有求过人，我给你跪下了，你就饶了他好不好？混蛋东西，还不给老爷跪下磕头！是我不该对未婚妻死缠烂打，我不该笑瞎小叔的女人。老太爷，我知道错了，您饶了我吧。未婚妻，你是云家云长天的丫头？是。孽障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你可知道你身边女人是谁吗？她是我妻子。放肆！小叔抢了侄子的未婚妻，这等荒唐事要是传出去，我冷家还有好名声吗？你冷氏燕还要不要脸呢？我冷氏燕的脸面是自己挣来的，不是靠他人施舍的。反了，我还没死呢，放在眼里吧。今天我来不是听您跟我说教的，既然人已经到齐了，
那我就正式通知各位。云溪是我的合法妻子，从今往后，冷家诸事，她等同于我冷实验。住口！你若再执迷不悟、一意孤行，别怪我把你逐出冷家。冷家离了谁都行，但离了我冷实验，您觉得还像如今这样辉煌吗？还愣着干什么？动手！不要！不要！我老了。你就算看在我这么老骨头的份上，留他一命吧。我可以给他们一次机会，但他们母子从此不准踏入汉城半步。我发誓，我发誓再也不踏入汉城了。你饶了我小叔，你饶了我吧。还愣着干什么？带少爷夫人离开。啊，夫人，冷少，怎么了？冷师爷。你会断子绝孙的！拖下去！你想着，冷师爷，希望你日后不要后悔今日的决定。我冷师爷从不后悔。你们在干什么？你谁呀？不要耽误我们工作。工作？这是我家，你们丢的是我的东西。谁允许你们擅闯我家，拿我东西了？赶紧让开！这是我母亲的照片。你怎么进来的？你怎么进来的？你竟敢打我！我上次跟你说过的话你忘了是吧？你竟然敢动我母亲的遗物，我告诉你，我不仅要打你，我还要废了你。你在干什么？他为什么会出现在这儿？赶紧给我滚！我早就警告了你，我云长天没有你这样的不孝男人，我把他赶出去。我看谁敢！老爷，别生气嘛，云溪也是你的女儿，我们都是一家人，你怎么能把她赶走呢？一家人，你也配啊？一个是小三。一个是私生女，你们也不照照镜子，看看你们有多恶心！放肆！你怎么跟长辈说话？还不跟滚！滚！这个家我可以不住，但是绝对不可能让这两个女的住。你别忘了啊，这个别墅是我母亲的嫁妆，房产证上的名字可不是云长天，该滚的人是你吧？你敢威胁我是吧？是你们逼我的，所以现在赶紧滚出这个家。云溪，你闹得越大，这丑闻就传得越快。如今你傍上了冷家小叔这大腿，他要是知道这事儿，不把你赶出家门才怪。我的事儿用不着你操心，现在赶紧滚出我家。你看来是敬酒不吃吃罚酒是吧？把他拖走。我倒要看看谁敢动我的女人。冷总，这是我云家的家事，你也要插手吗？你也配威胁？冷总，云溪是我的女儿，不是你的长辈，你确定一点面子都不给吗？笑，你的面子不值一提。你们惹我夫人不高兴，那你们自然也要付出代价。你们惹我夫人不高兴，那你们自然也要付出代价。我冷实验做事还没人能拦得了，继续砸。云溪，你放开我子！云溪，你还要调他们住手吗？要把他们赶出去吗？算了吧，他毕竟是我的亲生父亲。那好，我可以给他最后一次机会。记住，这是你们最后一次机会。你们再敢招惹云溪，我冷实验一定会让你们消失在汉城。冷实验，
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啊？你是我的合法妻子，我不对你好，对谁好？那只要是你的妻子，你就会对她好吗？当然了，我不会让我的女人受到任何委屈。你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我要回房间睡觉。王太太，你走错房间了。龙太太，新婚夫妻没有分房睡的道理。你放开我！我怕。放开我！帮我查一下，云家最近在干什么？林总，夫人当时转让股份的时候，您说过要收购云家，只是云长天当时还在监狱里面。云长天这段时间啊，都在忙着重组云氏，并入咱们冷氏集团。看来他还是不死心。我派人去盯着他们。对了，林总。夫人来了，在楼下。你是云家大小姐云溪？你是？我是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云家大小姐，你现在可是汉城的名人。你婚礼上退婚冷轩，爆出他跟私生女偷情的事情，现在整个汉城的圈子里，谁不知道这件事情？那小姐，先别急着走吧。虽说你跟冷家解除了婚约。但是你们云家破产，据说最近在重组，想必肯定需要注资。你有没有兴趣跟我喝一杯，聊聊并购的事情？夫人的事情就不劳你费心了。夫人，来公司找我有事？哦，太多人了，你先送来。南总，你们这是？楚总，如果你有什么事情呢？可以改天再谈。菲瑞，送客。主动请吧。小孙，云溪不是冷轩的未婚妻吗？为什么冷实验把她抱在怀里？楚总，我劝你以后不要在冷总面前说这种话，我怕他对你心里伤得很久。怎么突然要来公司找我啊？我想你了，不行啊。说吧，夫人想做什么？我想。以控股股东的形式负责云氏的破产重组。你确定？我不想再让我爸和云月继续这样下去了。我妈的遗产我必须守护。好，我答应你。云总女儿年纪轻轻就这么有才华，真是武后无全女啊。冷氏集团董事会的汪总，他怎么在这里？冷氏你的项目交给云就好，我会亲自监督。汪总啊，大可放心。来，等等，放肆！谁叫你进来的？这什么意思啊？爸，你经营云氏集团导致公司破产，现在又打起我母亲遗产的主意来了。冷氏集团5%的股份只能我才能继承，云月她有什么资格？她是我母亲的亲生女儿吗？云总，这是怎么回事？难道云月不是松溪的女儿？汪总，您别误会，其实我是。哎呦，汪总，你误会了，她不可能是我的女儿。我不知道谁派你来打乱我和汪总的合作，我警告你，立刻给我出去，不然别怪我报警了。小姑娘，年纪轻轻的。就不要走这些歪门邪道，我劝你啊，还是赶紧走吧。对呀、啊，你还是赶紧走吧。云溪，这是我为你特意准备的，攀上冷实验又如何？还不是被自己的亲生父亲踩在脚底下。你想干什么？你拥有的一切，我都要一一抢过来。居然想要杀人！爸，这个人疯了，竟然拿着一把刀！来人，把这个疯女人都带走！快快快来人！滚开！滚开！我话还没说完呢，你着急什么呀？你还要胡说什么东西？还愣着干什么？把他拖出去！这是我最后一次叫你爸，从今以后
我们父女桥归桥，路归路。你手上的股份呢，我已经转让给冷石燕了，所以就算你现在签字也是无效的。怎么可能？你竟然背着我转移资产？背着你？要不是我替你还清债务，你现在能出狱吗？还是说你靠着你身旁这个私生女替你还债？私生女？林长天，你什么意思？汪总，难道你还不明白吗？我才是汉城宋家大小姐宋熙的亲生女儿林熙。好一个林长天，把我这个合作对象都傻子要做了吗？竟然这个私生女儿冒名顶替董事会的位置，你找死啊！哎，汪总，汪总，哎、你息怒、哦，我也是受害者。哎，林总，我该破产做到，是不是？都是当了我的事。你这个孽种！汪总，我叫他掐死你，去死吧！贱人，我要杀了你！发生什么事了？冷从来了。林先生，又怎么样？哎，又进来好枪，又进来。我说过，你们再敢招惹我夫人，我一定不会手软。冷总，是我没尽到做父亲的责任，让你心受委屈了。你大人有大人，饶了我吧。来，爷。这一次我就不追究了，三天之内搬离我母亲的家。解气了。解气了。老够了，那就回家吧。爸，对不起，如果不是我，姐姐也不会迁怒到你的身上，甚至夺走你的财产，都怪我。这个事与你有什么关系啊？都是云溪那个孽障的东西。现在木已成舟，你难道还要夺权吗？哼，云氏就是破产了，还能从此并入冷氏集团，我还没死呢，还轮不到一个小丫头说了算。云溪，等着吧，我会让你众叛亲离，永世不得翻身。你把股份还给云溪了，还把自己的股份也分了他一半。不是，冷总，冷爷，咱们玩归玩，闹归闹，你怎么还把协议婚姻当真了呀？我喜欢他。不是，云家现在的情况你不清楚。为了争夺最后的利益，各方早就撕破脸了。还有云长天那个人，他原配妻子可是死得不明白的。云家破产也很蹊跷。女人嘛，玩玩可以，但咱不能太当真了。不过是几个亿而已，我个人账户已经注资了，况且云家已经并购给了冷氏。算了。不行不行，我一定还没睡醒，我现在肯定是在做梦，我得赶紧回去休息。你去把云家所有债权人名单查出来给我。好的，冷总。冷先生，这一次是云氏最后的机会了，所以我今晚可能会晚点回来。等等，冷太太，你别忘了，你现在不是一个人。冷先生这样身份的人物，自然是手里的底牌，底牌就该留在关键时刻，自然不会第一时间亮出，对吧？我的荣幸。我走了。冷总，夫人这趟回公司肯定会遇到不少麻烦，你就这么放心她吗？啊，当然不放心了，所以我已经安排好了。云总，你怎么来了？还有谁来了？云溪。这里的一切最终都会成为我的。是吗？你是不是坐错位置了呀？云溪，你是怎么进来的？你已经不是云氏集团的人了，外部人员擅闯公司，
难道不知道后果是什么吗？怪不得你，你是不认识字。不过只是一个身份牌而已，云溪，关于你的一切，很快都会被处理掉，包括那个死掉的妈。哦，你还不知道吧？我妈很快就会成为名正言顺的云夫人。云溪，你竟敢打我！别忘了，这里不是冷实验的地盘。我为什么不敢打？你不过就是一个私生女，仗着自己那个当小三的妈，还有我那秃了头的爸，就敢对我耀武扬威。我打你，都是看你欺负我。西，你个贱人，我杀了你！来人，把他给我带走。云溪，你身为公司的总经理，怎么能这么胡闹？胡闹！在座的各位都是云氏的老人，你们倒是说说，云月这个私生女的身份，凭什么有权替代我的位置？闭嘴！云溪，你疯了吗？父亲，你别忘了，你是坐过牢的人，要不是我念在你是我父亲的份上，云氏集团早就跟你没关系。你是威胁我是吧？我是在告诉你事实。打死你个不孝！今天这么热闹。冷实验，冷实验怎么来的？各位，云溪是我合法的妻子，自动持有冷氏继承一半的股权。既然冷氏收购了云氏，那么他理所当然全权代表冷氏。云溪，这个贱人，为什么一次又一次的破坏我的计划？怎么可能？这一定是假的。假的？你在质疑我说的话？这是股权继承公证书，你们自己看吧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云月，我之前就警告过你很多次，可是你一而再、再而三的招惹我，这一次，云溪，你要对我干什么？我要让你牢底坐牢。你，其实云月。你们要干嘛？月，涉及职务侵占、非法融资、故意伤人，现在要请你们跟我们配合调查。爸，我是冤枉的。哎，等等，我是想坐牢。云溪，你个贱人，我一定要杀了你！你怎么来了？担心你受伤。这你不假。我好看吗？我又没看你。你没看我，你在看报纸。对，我看我老公怎么了？我困，要睡觉。你干嘛？我跟你一起睡觉啊。你就是云溪？是。找我什么事啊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跟我有什么关系吗？我是冷实验的未婚妻。曾经的。哦，曾经的，那也就是说的确是未婚妻了。实验啊，我有话想单独跟你说。不用，就在这儿说吧。那我不打扰你吗？说吧，找我有什么事？实验，你还在生我的气对不对？我不该拿冷氏股份来威胁你，我答应老爷子了。实验，我们结婚吧。抱歉，安小姐，我从来没有生过你的气。当初婚约是老爷子定的，这件事情没有通过我的同意。况且，我已经有了想要结婚的人。云溪吗？他不适合你啊。适不适合不是你说了算。如果安小姐没有其他事情，就请回吧。
云溪他根本配不上你。我们两家是世交，我跟你才是天作之合，只有我们两个在一起，冷氏集团才会越来越好啊。你觉得我冷实验做事需要靠女人吗？我不是这样的意思，我只是思睿先生送客。云溪，你不过是一个被赶出家门的妻子，凭什么跟我抢？安小姐请吧。让开。安小姐，我跟在冷总身边这么多年，也算了解他。冷总对夫人的感情是认真的，希望安小姐以后不要再打扰他们了。毕竟冷总若是发怒，即便安冷两家是世交，也于事无补。是吗？实验不过是一时新鲜吧，倒要看这个云溪能在他身边留多久。安小姐，我相信夫人和冷总的感情肯定会相濡以沫，常伴一生的。常伴一生，也要他云溪有这个命才行。生气了？我哪敢生冷总的气呀、啊？冷总跟魏辉去聊完了。哦，原来不是生气了，是吃醋了。我才没。哎，别走。冷总，我要去工作了。婚约是当初老爷子在我成年礼上定下来，当时我不在场，我要是知道，肯定不会让他们胡来。哦，冷总还真是了不起啊！冷总在十八岁就有未婚妻了，那我十八岁的时候还是个单身狗。老婆。我连他手都没牵过。哦，听你这意思，你还挺遗憾的是吧？我坦白从宽，你不能不讲道理吧？对，我就是一个蛮不讲理的人，你去找那个讲道理未婚妻去。我现在已经是你的人了，你也把我的魂勾走了，怎么，要了我的人，还想把我赶到别人家去？你现在是我的男人。你从上到下，从里到外都是我的。你以后不许见那个前未婚妻了，我是吃醋的。我也想，刚开始订婚的人就是你啊。小狐狸。那，你什么时候跟他解除婚约的？在我父亲去世后，他们家里人过来退的婚。什么人嘛！那凭什么在你最困难的时候他们退婚啊？哦，你现在重掌冷氏了，他们就过来碍眼啊？欺负人嘛！你不想我被退婚？我想，我就是不想你被欺负嘛。哎，傻丫头，知道冷轩什么时候回的冷家吗？会，也是那个时候吧。嗯。你放心，以后我来保护你，我不会让任何人欺负你的，谁都不可以。你这小身板还能保护我啊？我怎么了？我这小身板，我瘦的，但是你别，我力气很大的。确实，在床上力气确实挺大的。喂，我床下力气很大，你要不要试一试啊？休息室的门怎么锁上了？里面有人吗？完了，我忘记外面还有人了。怕了？我才不怕呢，我只是不想让你丢脸而已。要是传出去，一个堂堂的冷氏总裁大白天跟一个女子私混在一起，这影响多不好。我不介意。哎，安小姐，你不能进去，没有冷总的命令谁也不能进。滚开，你算什么东西，还敢拦我？贱人，我可算找到，没想到你竟然在这儿躲着。我不在这儿，难道在你家？你是不是忘了冷实验是我老公的事情？夫人，我没拦住他，我这就去通知冷总。闭嘴！你知道我是谁吗？再敢跟我放肆，我就废了你的手脚。云溪，你现在滚出冷家了吧？
可以考虑我开一门，否则现在就弄死你。联系孙瑞，带人过来。弄死我啊？就凭你吗？你勾引十月，破坏我家的感情。我没让你跪下来求我，都已经给你面子了，你还敢在我面前摆谱？你上去把他给我扒了！你要想清楚了啊，这是冷家，不是暗家。要是冷总回来了，你觉得他会放过你吗？还有你，安雅，安家的安危可就在你一念之间。还愣着干什么？出来时我来承担。把他给我扒干净了！放开我！都给我住手！你们都好大的胆子，敢在我冷时间家里放肆，想找死吗？冷时间，他只是一个被赶出家门的贱人，你凭什么护着他呀？就凭他是我妻子，把他给我赶出去！告诉安家，如果继续放任他造谣生事，安家就别想继续在汉城存在了。冷时间，你这个无情无义的人，你会后悔的！你要干嘛？真不知道你脑子里都想些什么奇怪的东西。当然是检查你有没有受伤了，不然你又干什么？过来。怎么不吭声了？生气了？流氓，混蛋！你别忘了，我们是合法夫妻。你给我出去！对不起啊。你说什么？我不保证，以后不会让你受任何欺负。哎呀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云溪要知道我们对他妈妈做的那些事，他肯定会报复我们的。哎呦，月月被他关进了监狱，他肯定不会放过我们的。哎，长天，长天，你说句话呀！冷时宴把我们逼得走投无路，嘿，他冷得再厉害，也得拉出邓女士。现在是法治的社会，我就不信他们敢私下报复。试试就试试，你说的没错。现在是法治社会，你说的没错，现在是法治社会。那我们就来好好讲讲法律。刚好我联系了律师，他应该会和你们好好讲讲。棍子，坐。云溪，你难得回家，我帮你去取点水果。不用了啊，无福消受。怎么能这么说呢？这可是你自己家呀。确实，这是我母亲给我的房子。之前呢，我就跟你们说让你们三天之内就搬走，结果你们迟迟不搬。今天来，正好来帮你们搬家了。哎，云溪，你是要干什么？这个是价格估算表，你们看一看吧。这个价值800万吧。妈，你要干什么？这可不是你妈妈的，是我爸送的。哎，哎，这是干什么呀？
你还记得当初你就是这样一次次毁了我母亲的家庭和事业的吗？林夕，你强闯民宅，毁坏我几百万的东西，我要去报警，我要去告你们！李美芬，我可是遵纪守法的好宫女，我今天来呢，不是为了毁坏你的东西，而是来拿回属于我本就该得到的东西。这些是我父亲云长天买的，那就等于是我母亲的婚后财产，所以你们一半，我一半，很公平。还有桌椅沙发、家具摆设，包括这整个房子，全部都一人一半。来人，把里面所有的东西都一分为二，把属于我的全部砸。是。长林，长林，你快叫他们住手，快啊！林夕，我求求你，你看在我跟你父亲这么大年纪的份上，你让他们住手好吗？现在后悔了？那你当时勾引我爸，害死我母亲的时候，想不清楚？够了！算了，这都是我的报应，这都是我的活该，是我咎由自取。长天，你怎么能说这种话呀、啊？你想了什么？拿吧。都拿走，都拿走！我看你是疯了吧你！你们今天要谁敢动我屋里的东西，除非从我身上踏过去！哼！哎，我的手，哎，我的手！思睿，把李夫人带医院去查一查，顺便把心和肺都查一查，狼心狗肺是病，得治。长剑，这个没用的东西，你看他敢侮辱我！云溪，你会遭报应的。李长剑，你不要欺人担心。欺了，你能把我怎样？我砸了你！李先生，火气大容易吃亏的。不是你的话，我云家也不会落到这种地步。我弄死你！我说过火气大会吃亏的，早就警告过你不要三番五次的触碰我。知道为什么我要废了你的手吗？知道。说出来听听。我不敢招惹你，我不敢伤害云溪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我求求你，我叫你放了他。你的事情我都已经交给警察了。李夫人，云先生，你们可以一起去监狱共度晚年了。哦，对，正好云月也在牢里，你们三个可以团聚。笑到没？没有。以后我不会让任何人。没事，没事就好。老师，老师，老师，哪位是袁熙夫人？是我，医生，我先生他怎么样了？恭喜夫人，龙总的手术非常成功。只不过龙总有一些轻微的脑震荡，需要等龙总完全清醒之后再做个检查。好，谢谢你啊。哦，对了，夫人，龙总现在已经转入普通病房。我们可以随时去探视了。你要早点醒来，我在等你。有了你，我的人生才是完美的。我爱你。孙特助，帮我看着实验，有什么消息的话，第一时间告诉我。好的，夫人，你就放心交给我。不过，夫人，你这是要去哪？去报仇。欺负了我的男人，还想跑是吧？
让你好好活着，你不干，非得找死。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不小心伤了他的手。我这个人呢，最讲究公平，你伤了他，我就还你一次。你放心啊，我不会要了你的命。雨欣，我就是鬼迷心窍，你送我去监狱吧，我自首，我在监狱里忏悔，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，不要杀我，不要杀我。李美芬，这么久了，还是不了解我的性格。我这个人呢，有仇必报，在你伤害老师爷的时候，你就想到今天会有这样的后果。你说？打哪儿？这儿呢？还是这儿？啊！你不要吓我！你不要吓我！你要打就打，你不要吓我！你听，警察来了！你不是想坐牢吗？那你下半辈子就在监狱里过。哦，还有啊，从今往后，我云溪跟云家一刀两断，永不相欠。懂吗？老师爷，你醒了。其实。你不会失忆了吧？我刚好路过，看到病床上的先生和我家那位柔弱不能自理的丈夫长得很像，我就过来看一看。这一看，也就那样吧。雨溪，我错了。先生，您认错人了。先生，您认错人了。小狐狸，我睡了多久了？五年了，我都和别人一胎八个娃了。那夫人保养的不错呀。是啊，本夫人现在就回去奶娃。这位先生，请你松开我的手好吗？孩子就别奶了，奶我吧。你醒来的浪是不是啊？你知不知道我多担心你啊？我错了，小傻子，你一定背着我哭了不少吧？我没有。口是心非，有你在我哪有那么容易？不许说那个字。那我死了，你不正好一胎八宝了吗？好啊，那我现在就去。哎，哟，难得啊，我们冷总终于记得自己老婆是谁了，失忆症这么快治好，简直是医学奇迹。我错了，错哪了？等我病好了，我认你处罚。那你说说怎么罚？你想怎么罚就怎么罚，我都听你的。云溪，你以为你报仇了是吗？你妈妈根本就不是自杀的。云溪，你以为把我们送进监狱了，你就报仇雪恨了吗？我告诉你，再也没有机会报仇雪恨。你知道什么？我什么都知道。我亲眼看见那个人掐住你妈的脖子，把她推下楼。哼，到底是谁干的啊？难道你就从来没有怀疑过你那个败家的父亲吗？在九泉之下会瞑目的。喂，我刚出来，快到了吗？好。你让我好等啊。冷轩，你竟然回国了。你别反抗，冷轩。云溪，你害我害的还不够。
一而再、再而三的勾引我，害我被逐出了董事。你现在还来勾引我是吧？滚开！像你这种人家就不配活在世上。臭婊子，你给我回来！你想说就来了，你就不怕他看到你吗？云溪一定会得到你的，我会让董时言后悔一辈子。冷轩回国了，你知道了。他刚刚来找我。不怕，我不在你。石燕，你怎么进来的？等一下，你先别着急赶我走，我只想跟你说几句话。石燕，我知道你不行了，但是我不能眼睁睁看着你被云溪这个骚狐狸给骗了。狐狸精，你笑什么？云溪他表面上清冷高贵的，实际上放荡的很。看见他，勾三搭四的，大半夜上了陌生男人的车，他跟你在一起只是图你的地位，图你的钱。他对我有所图了。那是我的荣幸。荣幸？说好了吗？冷石燕，你不要不信我，这里有照片，你看看。安小姐，啊，你是在侮辱他还是在侮辱我呀？你难道康夫来里这个照片是我吗？子睿。把安小姐请回去，通知保安室。要是不想干了，直接打包回家。是的，先生。安小姐，我上次不是警告过您，请你不要再来打扰夫人的工作。请离开。冷石燕，你就是被妖艳贱货迷了眼。没错，我的。小姐，怎么又来了？难不成你还是不死心吗？云溪，你有什么好得意的？结了婚还能离婚呢？你不过就是跟石燕领了张证而已，张纸有什么好做？我不仅跟他领了证，还跟他睡在一张床上。你，云溪，你这个贱人，你给我等着，我迟早会知道得罪我的下场。我劝安小姐呢，不要自讨无趣。冷石燕爱的人是我，也只能是我。你最好别后悔。晚上有什么事吗？没有，我忙完了。那晚上陪我去参加楚辞的订婚晚宴吧。楚辞，你认识吗？他订婚了。哟，这不是云家那天爬了小叔床的大小姐吗？她有什么资格来参加宴会？云溪，我们可都是受邀来参加这次宴会的，只有你是靠男人来的。我要是你啊，真没脸来参加。我靠老公，难道不是应该的吗？你现在只不过是一个劳改犯的女儿，还真以为自己是什么千金大小姐呢？冷石燕这一辈子高高在上，受人敬仰。你知道她这一生最大的败笔是谁？就是你呀、啊！你这样的身份只会给她人生抹黑，你配不上她。是吗？你的身份配得上她，那她怎么不要你啊？你安小姐，该不会是有什么隐情？你放肆！安小姐，请你弄清楚我们之间的地位。我只要跟我老公说一句，玩死安家就是分分钟的事情。云溪，你除了能借冷石燕的名字在外狐假虎威外，还有什么本事？还有会找老公的本事？那有本事你也找一个。你，云溪，门当户对向来是豪门的潜规则，像你这样的人，最后的下场只会像狗一样被逐出家门。你还是好好想想，赶紧嫁人吧。
楚总，又见面了。林大小姐还是一如既往，精神焕发。林总，找到冷少的行踪了，就在冷氏集团的飞机上。知道了。别乱跑，等我处理完，请你回家。好，不用担心，去忙吧。走啊。哎呀，你想做什么？你说，如果我毁了这张脸的话，冷时彦还会爱你吗？哎呀，你伤害我可以，你不要伤害冷时彦。云溪，你还真不怕我划了你的脸？不如你来求求我，求我放过你。说不定我还能下手轻点儿。别废话，你要干什么就赶紧干，除非我死。好你个云溪，我今天非要撕了你这个镜子，还了你这张破脸，我看你以后拿什么去美惠冷时彦。我弄死你！云溪，你找死！把他给我翻了！不要！哥，苏良子，放开！我今天非弄死你不可！不信，再走。小心被他抢了！不要这样，你站住！哎呀，再说一遍，你放开他！我放开？我倒是想放过他，你是又能放过我呢？冷时彦，我不甘心。明明是我先跟你订婚，为什么你最后娶的是谁？那还不是你抛弃他了！哎呀，你冷静点。冷时彦，我知道你不喜欢我，你甚至都不愿意多看我一眼。可是你看看，你看他的眼神，那么深情，你一定很爱他。既然你那么爱他，那你为了他什么都愿意做，对吧？到底想怎么样？我不想干什么。冷时彦，我做这一切都是因为我爱你，我看不得你跟别的女人恩恩爱爱的。可是你的眼里只有云溪，你根本不在乎别人的感受。你有想过我心里有多难过吗？冷时彦，只要你跟我吻我，当着他的面吻我，我就可以放开你。怎么？你怎么？如果不愿意的话，我就让你当痛了他的喉咙。冷时彦，怎么样？用你的吻换你最爱我的命，应该很。冷时彦，你不准亲他，你就算亲一条狗都不能亲他。你要是敢亲他，我揍死你！子睿，东西给我。你没有干什么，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子谦，你要对我妈妈做什么？我冷时彦做事一向睚眦必报，安小姐既然绑架我妻子，那我就抓你母亲。你对我妻子做了什么？那你母亲一定会遭受什么？动手！放开王峰，放过他。你母亲遭遇这一切，还多亏了有你这样一个好女儿。冷时彦，我妈好歹也是你长辈。安家和冷家好歹也有点交情，你怎么能这样对他？交情，哼，在我眼里，谁都没有我妻子。你若是再不放开，
我会给你母亲安排一块好点，也算是给你们安家留一点方便。那你心里，他到底怎么知道的？冷心啊，我跟你从小相识，在你的心里，难道对我没有一丝丝心动吗？哪怕是一点点。我数到三，安小姐，你好自为之。三、二、一，把这些人都带回去。安小姐，请吧。跟他客气什么？把他带走。是。疼吗？都怪我，没能保护好你。老公带你回家。冷时言，冷时言，不要，不要离开，不要。老婆，我在，你别怕，我不会离开。我睡了多久啊？我睡了多久啊？两天。我还担心你醒不过来了。你该不会是一直没有休息吧？守在你身边我安心。对不起啊，让你担心我了。我不担心你，担心谁啊？乖，好好休息，其他的事情交给我。我已经到了，带人过来吧。小叔，是在找我吗？没想到再见面，我们竟然是这种形式。你明明走了。还被安养，你凭什么一脸骄傲？凭什么看不起我？处处对我呵斥，处处对我呵斥，难道因为我不是嫡系吗？回答我呀，小叔，想什么呢？难道你还想着我那个未婚妻吗？当初我在祠堂受到屈辱，这次都会加倍还给你的。老大，警察来了！让，你给老天记还了，小叔。这一切都是徒劳，到最后还是你的不是，还是你的血，都属于我。姐，啊！冷总上车。冷爹，你快醒醒！你怎么不会抛下我吗？夫人，快带冷总上车。我刚刚很害怕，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。笨蛋，别这么说，就算死。我要和你埋在一起。老婆，我们要一个孩子吧，一个男孩，一个女孩。男孩像你，女孩像我。好。对了，安雅呢？我让人带她去自首了。老公，你怎么对我这么好啊？
这难道不是我应该做的吗？怎么那么早？你吓我一跳。明天我有个合同要签，让你陪我一起去。好，那我要准备什么吗？不用，我就是不想和你分开。这是工资上缴，我是你丈夫，养家糊口不是理所应当的。好，那我就暂时替你保管，你放心啊，我不会胡乱花的。好，我知道，要拉钩吗？拉什么钩啊！我都说了，我不是三岁小孩了。吃饭。周总，这汉城谁不知道冷食眼不近女色，搞不好还会得罪冷总。要不，女人还是别叫了吧。他那老婆还是从他侄子手里抢的。他那老婆还是从他侄子手里抢的。据说在婚礼上就被他侄子女人给办了。这种男人你说他不近女色，鬼才信。你呀、啊、大胆的去安排。冷总，好久不见，今天终于把你盼到了。周总，项目书带了吗？着什么急啊，跟你们冷总好好聊一聊。今天为了见你们冷总，我可是准备了好东西。把人交给你。冷总，个个都是尤物。据说冷总爱美人，您好好挑一点。有多美呢？周总说的没错。冷总的确爱美人，不过不是这些。你来怎么不说一声？我还以为你不来了呢。这他是谁？我夫人。周总说的没错，我的确爱美人，不过我更爱我的夫人。我已经把公司所有的决策权都交给我夫人。周总要是有什么事情呢，可以和我夫人去谈。云夫人。刚刚都是误会。误会？对对对，都是误会。商场上的局嘛，逢场作戏很常见，别往心里去。常见的就是对的，不见得吧。Siri， 放消息出去，以后谁要是再敢往冷视眼身边塞女人，就是与我云溪为敌。不想在汉城混的企业可以试一试。是的，夫人。怎么样，回家。好。冷总，我们合作。朱总，你带这么多女人过来，是想给我们家冷总放在架子上，惹了我们家夫人不开心，就是惹了我们冷总。冷总不开心了，但项目还有的。今天会议先到这里，散会。老婆，你这是想诱惑谁啊？没有你陪着我睡不着怎么办？我好像越来越离不开你了。那就永远不要离开。睡觉。嗯，抱歉。你把我心藏哪？你怎么知道？虽然你没有说，但是你清空了网上所有关于冷轩的消息，包括我和他的关系。我了解你，以你的性格，不会轻易放过他。你真的要见他吗？每件事情总该有个了结的。云溪，先生，
贱人！我们快来这里！你们满意了？当初如果你不是婚前偷情出轨，我也不会去对婚，你也不会到现在这种地步。你们不是自找苦吃，今天的结局早就已经注定了。你们满意了？现在也好过，你真是无药可救。呸！ 冷血糟蹋自己的好友，是靠我，你是靠我的关系，才爬上了冷血的床。你现在，我呸！你还真是死有余辜啊！死有余辜？凭什么他冷食夜？因为你提携，就有资格继承冷家？ 我讨好了所有人，我杀不了美德的，你们都该死！冷轩，你真的很可怜。我要杀了你们！我要杀了你们！我要杀了你们所有人！你别走！我要杀了你冷时间！我要杀了你！好了。 你什么时候弄的这个？我好像从未正式向你求婚过。我们结婚领证这么久，不想正式向你求婚。你什么时候定制的呀？我们领证之后，我就派人定制了，现在终于派上用场了。 林夕女士，你是否愿意等实验成为遗照，与他缔结婚约？无论疾病还是健康，无论贫穷还是富有，都爱他，永远对他忠贞不渝，直至生命尽头。我愿意。 I'm gonna take this night and make it agree. Touch like an angel.